今天恶魔汤姆的各个阶段啊，终于全部解锁了。之前有小伙伴问我，这个解锁阶段是不是自己的登录天数？应该不是的，而是到今天所有玩家的这个阶段全部都解锁了。而且这个各个阶段的任务是可以同时做的。像我今天才来做23阶段的任务，在一局游戏里面是可以完成很多个任务的。而我觉得这些任务里面最难完成的就是这个点燃地下室的炸药堆。我试过自己建房间邀请人机，结果墙缝都出来了，杂物间都没有刷一个炸药堆。然后我又试了一下我自己建的玩吧的地图，它也没有刷炸药堆。然后我又看了一下休闲模式，里面也没有哪一个地图是有地下室的呀。5v5黄金钥匙赛克隆大作战，那这又跟匹配有什么区别？然后我去打了将近10来把的匹配，依旧是没有一把经典之家。2000 years later， 应该是过去了2个小时啊，终于让我匹配到了。但进来一看，发现杂物间开局是没有刷炸药堆的。但是没有关系，老鼠推完2块奶酪之后，杂物间好像就会刷了。在这里等着，它马上就2块奶酪了。敌方已运走2个奶酪。没刷炸药堆吗？我去，难道是我记错了，要推3块奶酪？敌方已运走3个奶酪。我去，还是没刷。那你把奶酪推完，总会刷了吧？看一下，墙缝已出现，阻止敌方逃走。还是没有吗？一直到倒计时结束，这里都没有刷，我真的是服了 ，bug 吗？然后我又去试了一下自定房间啊，终于有这个炸药堆了。结果我出去一看，根本就不算，哇！这个时候我简直要崩溃了，好吧？然后我去群里问了一下，宝哥哥说在玩吧里面去，难道是不能邀请人机，必须跟真人一起玩？好嘛，那我随便进了一个经典之家的地图。啊，老班长！老班长，你干嘛不去那个烟花大作战？我也急死。然后我就来了烟花大作战，结果第一张图还是匹配到的熊猫馆，根本就没有炸药堆。然后我又匹配了一把，终于匹配到经典之家了，有了炸药堆。但我就在想，这个算吗？出去一看，我去，还真算！哇，我真的是服了啊！所以如果有这个任务还没做的啊，记得烟花大作战。当然，昨天晚上直播的时候啊，又听到有小伙伴说，玩吧里面有玩家专门制作了地图，一局就可以完成这些任务，那肯定就更加方便了啊！大家可以去搜一下。恶魔汤姆到手。技能介绍什么的就不说了，之前的视频已经有详细介绍过了。来说一下他在实战中的一些表现。恶魔汤姆捡道具和扔道具都是通过这个小蝙蝠来完成的，但是大家也不要被迷惑了，他最终还是以我们自身为出发点的。大家看这里，是不是觉得老鼠夹可能会放在这个位置？但其实它最终还是放在我们脚下的。好了，先来看一下它的被动，最重要的就是看被动的生效范围，这个距离是可以的，再远一点好像就不行了。这里就不行了，我试了一下啊，极限距离啊，大概就在这里。然后就是被动的内置冷却 CD， 就是触发一个效果之后，多久会触发下一次效果。我大概看了一下啊，是5秒，负面效果持续时间是3秒，然后中间有2秒的真空期。当然，不同负面效果的持续时间好像不一样啊。而且这个负面效果它是带冰冻和爆炸这种控制效果的，触发频率也比较快，所以被动对恶魔汤姆来说肯定是非常重要的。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主动技能打碟，这个技能最主要的效果就是给我们提供霸体，在这个过程中我们是可以进行任何操作的，包括普攻呀、扔道具呀、绑火箭呀，都是可以的。霸体持续时间10秒，另外附近的老鼠还要根据它头上的提示做出相应的动作，不然就会受到伤害并眩晕，这会极大干扰到老鼠的走位，并且在被猫追的这么紧张的过程中啊，你还要注意上面的提示，还要做上面的动作，确实有点强人所难了，好吧？最后再来看一下它的武器技能火车，首先这个技能的前摇是非常长的，另外只有在火车通过的时候才会对老鼠造成伤害，轨道是没有伤害的，起到一个提示作用，火车也不会跟随我们移动，而是以我们释放技能的时候所站的位置作为交叉点，并且在这个技能达到2级的时候，火车经过我们还会获得一个短暂的护盾，所以这个技能最适合用来干什么？那就是守火箭，尤其是当它到达3级之后。哇，老鼠要是没有护盾的话，简直救人困难重重，好吧？哦，这里就要提一点啊，无论是恶魔汤姆的被动，还是他的这个火车，好像都是无法对带有护盾的老鼠造成任何伤害的。也就是说，如果老鼠身上有护盾，那么恶魔汤姆的这些技能啊，就是一个摆设。所以，如果要打恶魔汤姆，首先就要想办法把老鼠身上的护盾给它破掉。好了，我们到实战里面去看一下，打了2把匹配。首先，恶魔汤姆的移速是比较低的，3级火车手火箭简直无敌。
如果老鼠身上没护盾或者没无敌什么的啊，基本上是不可能救下来的。当然也不绝对，如果算好火车出现的时间也是可以救的。它的这个被动啊非常好用，基本上你都可以不用出爪，好吧，跟着老鼠就好了，贴啊就可以直接把它给贴死。主动技能的免控和被动可以起到非常好的配合。火车要么放在火箭下，要么放在奶酪洞口，又或者在强风战的时候放在强风附近，其他时候放我觉得都是没有什么意义的。这个技能就是用来打定点防守的。另外就是它的特技啊，我个人非常推荐在这个蓄势重击，老鼠被我们的被动技能控住的时候太好用了。知识卡的话，我强烈建议带上知识渊博，因为这个猫啊它非常吃技能等级，1级的主动技能，2级的被动，然后火车。至于其他卡我觉得就看大家自己了。不过击晕的话啊是完全没必要带的，我觉得。特技我前面说过了啊，带这个蓄势重击。昨天晚上小破车打排位的时候，我们也是期待啊遇到恶魔汤姆，在最后的时候也是遇到了2把，一把是在玉门酒店，这把打的还是比较轻松的。强风出来的时候啊，猫才刚好到7级，不过在最后关头啊，让我感受了一波无限控，好吧。恶魔汤姆的霸体啊，它是免死的，免控还免死，这个跟苏瑞还不一样。不过在最后的时候，等他的霸体结束啊，也就是他的死期，紧接着我们又遇到了第2把强风期9级的恶魔汤姆，看着都觉得无奈，好吧。不过这里也要说一下啊，有很多老鼠它是克制恶魔汤姆的，为了能够调出恶魔汤姆啊，我们也是故意的没有去拿这些老鼠，比如什么恶魔杰瑞呀、米可呀，包括像国王能够自己开盾，又或者老鼠都带上忽悠回家，对恶魔汤姆来说也是非常难受的。大家看啊，最后一局的时候我们都把恶魔汤姆给禁了。总的来说，恶魔汤姆这只猫吃等级，技能对操作要求并不高，毕竟它的被动啊和火车什么的都是自动的。好了，以上就是对恶魔汤姆的一点小小的见解，好吧。希望这只周年庆啊出现的新猫可以给这个游戏增添一点新鲜的色彩。